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1月12号第一期这是我们说一说关于戒烟。我一共抽了有5年的烟最近彻底把这5年的烟给它戒掉了。是怎么戒的呢？源于我有一个朋友，他呢每天抽100根烟，这个有点难以置信这个我也其实不太相信一开始。对，他每天最少呢也抽70到80根烟，对，而且日复一日抽了这个33年。对他，但是最后呢，他不仅把烟戒掉了，而且这个还在之后的这个20多年，在全球开了将近40家的这个戒烟中心，帮助了1000多万的吸烟者来去戒烟。所以说呢，我就看了一下他的方法。最重要的是呢，他的这个方法呢是比较让你很轻松的去戒烟，不用太克制自然而然的就戒掉了，而且不反复。因为我之前抽烟也戒过很多次，但是都失败了。对，最长的一次是13天，戒了13天烟而且那是因为出去玩这个地方基本没有烟可卖的，所以说不得不戒了13天。所以说基本上每次都是戒烟失败的，但是这次他的确成功了。而且这次其实每次戒烟的时候，我相信大家都会遇到很多问题。我就遇到过，在戒烟的时候想抽烟的时候，那就非常非常的去折磨自己就是跟自己去较量，这到底要不要去抽那一根儿要么呢，我们这个比如说吃完饭抽上一根烟觉得特别爽要不就看似在一些压力大的时候来去抽一根烟，当然在惬意的时候也愿意去抽一根烟。对经历过几次这个失败呢，家人一开始也是其实比较支持去戒烟，但是发现我戒烟也几次失败了，他们也就其实不管了。当我再想去戒烟的时候呢，他们也就无所谓不能说嘲笑，但是也是觉得你基本上不可能戒烟成功。而且戒烟的时候呢，在惯性的某些场合下，这个是非常想去抽烟，对吧？对，在一些特定的场合下我为什么当初抽烟，我不知道这个大家是怎么样的。我当初开车觉得抽根烟把车窗摇下来，这种感觉特别帅那时候可能也比较年轻，年轻的时候反正觉得是抽烟是一件很帅的事情，所以说慢慢这样一根一根一根就抽起来了。而且在戒烟的时候有一个是比较难去戒掉的，看到这个路人或者是你坐电梯的时候等等有人去抽烟，这种诱惑力就是非常非常强的。所以说有很多因素会导致戒烟失败。我相信大家也会有遇到过这种情况，就在你戒烟的时候就有戒烟失败的这种情况。那我说说他的方法，他是怎么来去让我这次真的把烟给戒掉。总结一下他的方法大概其实就是3点其实他有很多很多点，但是我总结有3点。第一呢，要先了解一下为什么你戒烟戒不掉，它的这种生理的机制，吸烟成瘾的这种生理机制，其实核心还是在于所谓的这个尼古丁因为尼古丁的确是会让你具有成瘾性而且尼古丁其实它的原理就是一根烟当你抽完一根烟之后这个尼古丁其实会在接下来的半个小时等数小时之内其实它就逐渐的在你身体里就消耗掉了。消耗掉的时候呢，其实这个时候你已经出现了一个就像戒烟时候的一个叫做戒断反应，也就是说你身体现在需要尼古丁了，必须要填充这个空缺，才能够让你感觉很舒服。所以说你这个时候你就基本上就要点第2根。我其实之前留意观察了一下自己的，其实是很频繁的，20分钟最多半个小时，其实就要抽一根烟。除了晚上睡觉，除了在一些特定的开会和一些场合下，基本上这个烟也就是20分钟半个小时就要一根。
也就是说，至少我的身体每20分钟到半个小时，其实那个尼古丁就消耗掉了，我就需要下一根来去续上这个尼古丁的量，才能让我身体感觉很舒服。也就是说，它的这个，也就是说它的机制和原理呢，你要先让自己痛苦啊，也就是说身体没有尼古丁，让自己很渴望需要这个尼古丁。当你抽上一根的时候，你才有满足感。当然你要想一下，正常的人，非吸烟人群，非吸烟人群，他们需要这样来去满足自己吗？其实是不需要。所以说，当你抽烟爽的，所谓的爽的那一下，或者说很满足的那一下，是由于尼古丁的缺失导致你非常痛苦。你在抽了一根尼古丁的量在身体里上回来之后，你才会觉得哎呀这个很舒服啊。实际上它并不是先让你舒服，是让你先不舒服，抽完一根再让你舒服啊，是一个这样的机制。所以说我们一定要先了解一下啊尼古丁在身体成瘾它的一个机制。就这里可以打一个比方啊，也是它的这个方法里边打的一个比方。你是42号的这个鞋码，对吧？当给你一个40码的鞋，你穿的时候，你上班你非常非常的不舒服，非常痛苦。中午的时候呢，你休息的时候可以把这个鞋脱掉，让你舒服一下。下午2点上班的时候，你还要给它穿上。也就是说，当你脱掉的那一刻的时候，你会觉得很舒服，但是实际上你根本没有必要遭这个罪。因为你上班的时候可以穿一个42号的鞋码就可以了，不需要穿一个40号的鞋码。它是先让你痛苦，再让你回归一个正常的时候，你会觉得很舒服。所以说我们没有必要去遭这个罪，也就是说我们不需要这个一根接一根去抽，让身体不停的来去填充尼古丁的需求。OK， 那么这个是它的方法的第一点。方法的第二点刚才说的是生理，其实它的这个方法主要是要去解决的是心理层面戒掉尼古丁的这个问题。OK， 那么其实在心理层面，我们讲一讲它的这个几个关键点吧。第一个就是当你熄灭了你现在手头的这个烟的时候，你要想到其实接下来发生的是你马上要面对的是戒断反应。也就是说，尼古丁在你的身体的含量在降低。那么你要想到，其实这个时候你已经是一个非吸烟者，除非你再拿起来第二根点起来所以说，其实当你每灭掉一根烟的时候，你已经在重新变成一个非吸烟者。其实我们就这个应该是在这个时候开始来去戒掉烟只要你这个时候再去抽一根，那么你身体上就会不停的去循环尼古丁它的不断的降低给你带来的痛苦的戒断反应，再需要抽一根，再去吸收或者说回填你的这个尼古丁的这个含量，导致让你所谓的满足所以说其实呢，吸烟它并不是享受，它是先让你痛苦，再从痛苦当中回到一个正常的阶段给你一种让你很舒服的一种假象。不吸烟或者非吸烟者呢，其实他起床的时候他就不会有任何的焦虑感其实这个你要思考一下，其实你有的时候在比如说起床的时候想去抽烟，吃饭之前想去抽烟，吃饭之后想去抽烟，跟朋友聊天的时候想去抽烟，工作时候打电话的时候想去抽烟。那么一旦抽不到这个烟，或者是你出门的时候忘带了这个烟，你会非常的有焦虑感，对吧？其实当一个非吸烟者在所有这些情况下出现的时候，他根本就不会想到吸烟这个情况，因为他本身他就不是一个吸烟者，所以说他根本就没有这些焦虑感。也就是说，当你其实不抽烟的时候，当你作为一个非吸烟者的时候，你根本没有这些焦虑。
但是这里边可能有一个问题，在戒烟的时候，生活当中会有很多的这种压力，包括工作的压力。在以前的时候，看似点上一根烟，我就能够去有勇气来去面对这些困难，来去解决。当然，也有可能是点完一根烟，你来去逃避这个问题，你肯定会有这样的问题。最后我拿什么来去面对这些压力包括一些无聊的时间？其实这个时候你要思考一下，你作为一个非吸烟者的时候，你是不是同样会遇到一些生活和一些工作的压力？其实人类从上百万年前开始进化，进化到现在，其实我们当中已经训练出来自己是具备了去抗压和解决问题的一些能力的。所以说，其实抽一根烟它并不可能解决问题，最后还是需要我们的这个智慧来去解决问题。而且抽烟反而会让你可能会去逃避这个问题，甚至会让你精神状态不舒服让你头比较发晕、缺氧让你无法更加好的去寻找一个解决方案。所以说，我们面对工作和生活的压力的时候，其实我们抽烟只是一种假象，只是找一个借口而已我们去面对它，还是需要通过我们的智慧。最后第三点，他的观点就是金钱与健康。其实你会发现很多的一些公共场所和烟盒上都会标着这个吸烟有害健康，但是你会发现到现在为止我并没有提过吸烟有害健康，因为大家都知道你可能会去得癌症，对吧？你可能脑溢血、动脉硬化等等一些并发症，其实这个大家都知道，无需多讲。但是其实我们只需要知道尼古丁成瘾的一个生理机制，其实我们心理上并不需要去抽这个烟。我们再说说关于金钱其实我相信抽烟的人在乎钱，但是没有那么在乎这个钱。如果你真的在乎钱，你根本就不会抽烟。但是我们想想看，我举个我自己的例子，我抽了5年的烟那么这5年的烟呢，我基本上从刚开始学会抽烟10几块钱，到后来稳定在20块钱左右这个阶段，其实我这5年下来，我大概算了一笔账，可能花了有3、4万块钱光抽烟，而且我是往比较少的算，因为我每天其实要抽到平均1.5包，1包半也就是差不多要30支，甚至有的时候可能还不止。对，但是我只算每一天抽1包烟那5年下来其实也要花3、4万块钱。如果我今年35岁，如果我有幸能活到80岁那么还有45年，45年我每天抽1包20块钱的烟的话，其实能够光抽烟就要花30多万，这还不包括吸烟可能在中途当中带来的一些疾病。而且吸烟一旦有一些疾病，那都是一些非常非常重的病吧，去医院可能少则都得花几十万，重则呢就更多了。这还没加上可能你带给身边的，比如说家人、小朋友他们吸二手烟可能给他们带来的一些疾病。那你算一算，或者到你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你可能至少要为这个烟花50万。那我们花这个钱干点啥不好，对不对这个时候还没有考虑物价上涨、通货膨胀和你自己有没有可能由于生活水平提高而把这个抽烟的成本更加去拉高。其实你想想，每天20块钱我们可以其实为社会做点贡献。你每天买2块钱的彩票，你还能买10注，是不是？对吧？一单你中了，但是抽烟只有坏处，对身体坏处，金钱只有去浪费。OK， 所以说这是它的第3点。那我们再说说一些关于戒烟，其实你需要注意的几个地方。有的时候你可能还会有一个想法，就是吸烟我放弃了一个非常
看似所谓很爽、很美好的一个东西，但实际上你想想，当你真正戒烟的时候，你没有放弃任何东西，为什么呢？因为你是烟尼古丁让你先痛苦，再让你回归到一个正常的非吸烟者的状态。其实这个阶段所谓让你满足，让你很享受，也就是说，其实我们没有必要去放弃任何东西啊，你只是回归到一个正常非吸烟者的一个状态。当回归到正常一个非吸烟者的状态的时候，其实你的精神状态是非常好的，你会非常有勇气去面对生活里边的一些困难。第二个，紧接着呢，有些人实际上在戒烟的时候会用到很多的这种替代品啊，比如说像什么一些贴片呀、一些含尼古丁的口香糖啊等等吧，其实是不正确的。为什么呢？是因为它只能够把你的戒断反应这个周期拉长啊，因为它所谓的在缓解，但从生理上让你不断的去跟尼古丁这种戒断、这种痛苦的去抗衡，但是从心理上，你会总去想着我需要去，比如说贴片啊，需要尼古丁，所以说它其实是拉长了整个戒断的反应。我们其实没有必要去找这个替代品。如果你真的需要，你思考一下，其实你睡觉啊，每天睡5个小时到8个小时的时候，你如果真的生理上是非常非常需要尼古丁，你可能根本睡不着觉，你可能每20分钟半个小时就需要起来抽一根烟，让身体去弥补一下这个尼古丁。所以说，其实尼古丁的需求或者说抽烟的需求更多的是来源于心理层面，所以说这个方法主要是解决的是心理方面。那么要时时刻刻告诉自己，当你放下手中这一根烟的时候，其实你已经是一个非吸烟者，只不过你跟一个正常的非吸烟者最近唯独的区别是需要你来去克服一下这个戒断的反应。但是当你在戒断的时候，你要经常的去告诉自己，这个时候我不能再去拿起一根烟。如果拿起一根烟，那么你其实又不停的去走入到恶性循环当中，而且只要这一根烟拿起来了，你的身体会需要再下一根，再下一根，一直到你80岁为止。那么你为什么不省这笔钱，是不是拿更多的时间和精力去做点更加有意义的事情和你想去做的事情？因为你虽然说你戒烟了，你回归到正常了，但是你身边的朋友啊、同事啊，甚至亲人，他们会有抽烟的。当你看到他们抽烟的时候，甚至他们给你递一根烟的时候，你应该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心态来去看这个问题？其实更多的人是觉得，哎呀羡慕，或者说，哎呀我也来一根吧，没事儿的。其实不应该是羡慕，我们应该是用一个怜悯的心态去看他们。为什么呢？是因为他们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已经在一个恶性循环当中，而且他们的所谓的享受实际上是一种很畸形的一种满足，先痛苦，再给你回归正常让你所谓的去满足。所以说根本我们无需羡慕他们，应该怜悯他们，而且他们接下来要花很多的钱。其实你看一个吸烟者，你就可以在他的头顶上看到，50万、50万、50万，甚至是100万。那么咱们是不是可以拿这50万去做点更加这个你很享受的东西？比如说是旅行，是吧？比如说你一直想买的一台车，是吧？比如说你想买的手表、手机、电子产品、化妆品等等。所以说我们当看到身边有这样的吸烟者，我们其实无需羡慕更多的应该去怜悯他们，甚至应该劝导他们。OK， 那说说我戒烟之后的感受，因为刚才所说的都是他的理论他的逻辑，我现在说一说我戒烟之后的一些真实的感受，或者是我成为一个非吸烟者之后我的真实的感受。首先呢，当我知道了这个方法和逻辑的时候呢，
我基本上当场我就把我手边的烟灰缸2包烟其中有一包是传统香烟，还有一包是带那种爆珠的，我一般爱这么抽。对，然后呢，还有我能看到的家里的火机，我全部都扔到垃圾桶了。就当我开始了解这个逻辑，戒烟的这个逻辑的过程当中，我已经做了这样的动作了，而且我是非常自主性的，不是通过别人的劝诫。对，我当时就是当我还没听完没了解完这个逻辑的时候呢，我已经很迫不及待的想去到自己的车里。为什么呢？是因为我想把车里的烟灰缸烟，包括那个烟味儿，我都想快速的给它去除掉。所以说，这是我这个当时了解这个过程的做的第一个动作。我之前戒烟，我还喜欢做一个动作，可能是戒烟的第一天，或者说第一时间，我就会跟我老婆说或者跟家里人说，我说哎，我戒烟了其实那个时候呢，我更想得到的是两个，一个呢是有点炫耀的感觉我想表明我自己戒烟了，实际上这就是个假象第二个呢，我是挺想听到，比如说我老婆或者说别人对于戒烟的这事儿的一个赞扬，其实也是满足一种虚荣心，但是实际上心里是很渴望想去抽烟的。但是这次就不一样了，这次呢，我就是默默的去把烟给戒了，因为我通过了解完这个逻辑之后，我觉得戒烟我只是回归到一个正常的一个非吸烟者的一个状态。就有点像一个完全没有抽过烟的人，他不可能天天，或者说去跟朋友讲，哎，我没有抽烟没有抽烟很酷没有抽烟很好不会的。所以说，当你回归到一个正常的一个非吸烟者的时候，其实你无需通知任何人，你只需要默默的去享受非吸烟的整个给人带来的这种很好的一个状态也知道自己其实已经回来了已经自由了，已经摆脱了被香烟的这个奴役的阶段了。所以说，其实享受这个过程就可以了，无需告诉别人。我戒完烟之后呢，正常抽烟的时候我就总咳嗽一直就是基本上或者说抽完一根就会咳嗽，抽完一根就会咳嗽，反正一直都会咳嗽，咳嗽是完全不间断的。以前不抽烟的时候我咳嗽几下，我脑袋就会觉得不舒服就可能被震的那种不舒服。但是特别神奇，当我真正不抽烟的正好上午10点10点整，10点之后不抽烟我当天就开始不咳嗽。但是我这理论包括一些网上的一些这个算是医生去讲解，其实戒断的时候，其实你会咳嗽的，包括你会咳嗽一个阶段，因为身体正在排除一些当时积累的一些毒素吧，或者说焦油反正一些不好的东西。所以说我基本上戒的头2天是完全不咳嗽的，但是我心里是很期待咳嗽因为我觉得只有咳嗽了，身体里的当时积累的一些不好的东西才能出去。但是这个第3天就开始咳嗽。以前咳嗽对于我来讲就是很痛苦的一件事情非常不舒服。但是现在我非常享受咳嗽的过程，因为我知道就是每咳嗽一下都会有这种黄痰出去，都是把身体的一些不好的东西通过新陈代谢给它代谢掉所以说反而我还是很享受这个咳嗽的过程。再接下来呢，基本上你就没有什么吸烟的这个冲动和想法了唯独能想到烟这个东西的时候呢，会出现在几种情况。我说的想到不是去想抽烟，而是突然想起这个世界上还有烟这个存在一个呢是可能在家里或者车里突然发现有一个火机那就会想到哎呀这个有烟的存在。第二个呢就是在路上或者说在一些办公环境当中看到别人抽烟，突然就想到会有烟的存在。但是每当我看到别人抽烟的时候，我就自己更加不想抽烟，因为我知道他在一个死循环当中
而且还会花很多的金钱进去，就没有必要的金钱，没有价值的金钱。在这些情况下，我才会想到，哦，这个世界上还有烟的存在。在平时的时候，已经完全忘掉有烟的这个存在。最后说一下吧，现在每天起床的时候，完全没有想去吸烟的那种焦虑感，是到底想先抽根烟，还是先去上洗手间？每天早上起来的时候神清气爽，而且随着不抽烟的时候呢，你的这个灵敏度不断的提高，空气里面的甜的味道，包括餐饮吃饭的时候，你也都会能够享受这种美食，是一件非常爽的事情。所以说，大家不妨去尝试用这个方法去戒烟，这时候也可以给大家推荐一本书，这个叫做，或者你们搜一下，因为我并不是想去卖这本书，而且我跟这个书在此声明一下，一点关系都没有。但是的确这本书帮助了我去戒烟，他呢这本书是亚伦卡尔写的，亚伦卡尔，那么你们可以去搜一搜，这本书叫做《这书能让你戒烟》，